全身重铠还是照死不误啊。曾经狂野过吗？太远了。我需要目标。罗蒂，你怎么会这么慢？小心我用你的长牙戳死你！好一句，来呀、啊，来呀、啊！从这里到阿塔达萨，到处都是祖尔的手下，想办法除掉他们。什么？在哪里？他们快到阿塔达萨的大门了，快，一定要追上。什么事情？别想躲着屈服。
羊驼王族。事情最好跟你预料的一样。邪恶的异端，你竟敢踏进这个圣地。啊，他来了，是什么的罗雅呢？嗯，大家现在叫你什么呀？说话小心点，叛徒。瑞赞哪、啊、瑞赞，难道你还不明白吗？我不是你的臣民，再说你根本连王都不是。罗雅的时代结束了，鲜血的时代就要来临。瑞赞他死了，那个玩意儿根本不是罗雅。撤退，活着就有机会再战。兄弟姐妹，冲锋，我们无人可挡。欢迎来到祖达萨。在你面前的是神王拉斯塔哈。愿你的敌人都闻风丧胆。你是猎人还是猎物？说国王很信任你。你信的是哪个罗雅？靠
靠近一点，不要嘀嘀咕咕。记得带更精彩的故事。200年历史的，你有古董要卖吗？至少要有200年历史的。只要看到特别